设伫个喜秋社区活动中心2楼的南区车寮关怀协会，伫个理事长陈碧卿的带领，平时摆了袂少长辈的课程。今年伫个市府客委会安排，争取着客家的计划，要以纸黏土的 DIY 方式，呈现客家办桌的文化。这一次，因为我们有客家计划的安排哈，所以我们申请了客家计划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是以板的来呈现哈，每个人坐一桌哈，每个人坐一桌，那到时候就是一个大请客哈。那我这边可以的介绍的是客家的8大名菜，哈，这边这2桌是客家的8大名菜，这个是四文，这个是四炒。文的意思就是说，聊炖的哈啊。这种炒的就这样子炒，很快就快速炒哈啊，其余的呢就是我们就是平常一般的哈，就怎么那个请客就这样子。本身是纸黏土老师的陈碧卿理事长，伫个台南米店6档的磨练，教长辈来手做 DIY。第一天利用废弃的保特瓶盖、甲个环保滴以及客家的花布，长辈真紧的完成办桌的桌啊甲椅啊。我们做的椅子是保特瓶的盖子，哈，那它的这个椅子的那个柱子，这边都是用保特瓶，就用那个卫生筷子，我们用卫生筷子来做它的那个脚哈，椅子的脚啊，这样是环保的哈。大部分我们做都会用粘土哈，有轻土啦、重土啦，还有超轻的，还是一般的粘土，这样会呈现。要看它的东西做的是属于按什么东西、什么方向的哈，我们要用各种不同的材质来做。莫看这群老宝贝，平均年龄超过80岁，伫个理事长甲志工的陪伴，真紧的完成这21桌的桌啊甲椅啊。未来将呈现客家8大名菜，有四文甲四炒，要互长辈来发挥创意，依照家己的心愿，做出无同的21道菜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